大家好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电动车充电器插电以后指示灯都不亮。我们拆开检查一下是什么问题。我们用万用笔的风明档检查一下电源线的通断。就是这个电源线，我们检测一下。风儿轻轻地吹，雨也绵绵下个不停，望着走过的脚印，又崎岖又平静，看着你的眼睛，我最熟悉的表情。一路上有你，因为有了你，人生旅程不再冷清。经检测发现有一边的电线是时通时不通。像这种问题的话，一般都是我们在收这个充电器的时候在折线，折久了导致线来折断。一般都是头尾的位置，现在是这根蓝色的线不通，有可能是这个地方来折断。我们把电源线拆下来以后，再重新测试，发现是插头这个位置。这样的证明这条电源线是用不了了，等下我们换根新的。这条电源线的这个插头部分已经导致线接触不好了。买了一条新的，给它更换上去。看着你的眼睛，我最熟悉的表情。一路上有你，因为有了你，人生旅程不再冷清。迎着风，迎向远方的天空，路上也有惊难，也有那街头都走得从容，因为你是我生命中的所有。换好电源线以后，我们装上外壳。在你手中，陪你到永久。感谢东阳加码给上面表哥姐们点点关注啊！咱们今天呢是最后一首歌了，咱们没关注主播的点个关注，没关注起码的哥哥姐们点个关注。唱完这首歌我们要差不多要下播了，感谢所有的哥姐姐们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。花儿开在雨中，装好了，我们去测试一下。水浸湿你的眼眸，怕你走得太晚，让你如此的简单。看着你的眼睛，我最熟悉的表情。一路上有你，因为有了你，人生旅程不再冷清。迎着风，迎向远方的天空，路上也有惊难。这个电动车的充电器就收好了，就是电源线的问题。因为你是我生命中的所